里的药房为何有这么多治外伤的药材？我也不知道，府里的药材都是老夫人在管着的，那些名贵的药材只有主子们才能用。救救救命！死人了！死人了！娘子，别去了吧。我去看看，有事你就喊人。我跟你一起去。愣着干嘛？赶紧过来帮忙！娘子，翻过来！来晚了，人已身亡多时，去叫人。啊！来人啊！有人落水了！爷，怎么会是他？你认识他？她是老夫人房里的二等丫鬟。你又是何人？为何会在此处？我是娘子，我把人叫来了。二公子，二公子。娘子，这位是您的堂兄，三房的厉二公子，不常在家的那个。哦，二哥，刚才多有得罪，还请二哥莫怪。啊，哪里，不敢。二公子，九娘子，等等，先报官，等仵作勘验完再做处置。是。刘管家，莲叶，九娘子，此处的事由小的处置，你和二公子都请回吧。你打算何时报官？这莲叶是老夫人跟前的二等丫鬟，小的总得向老夫人请示之后才能行事。啊，九妹妹，府里的事一向是老夫人做主的，你就不要操心了。这雨下的这么大，二哥先送你回去吧。娘子，那就辛苦刘管家了。二哥，药给我吧。哦。二公子，您累了吧？奴婢给您擦擦汗。不，没事，二公子，奴婢给您擦擦吧。二哥，我看看，你让我看看。杨梅床，求一仙妹妹救我一命吧！二哥今晚一路跟踪我，是为了让我给你治病。你怎么知道我跟踪你？你不说就请回吧。九妹妹，我真的没有一丝恶意。我在你院子附近转了半日，始终不敢开口。后来见你出门，我就昏头昏脑的跟上去了。坐下说话。哦，不用。九妹妹，我知道我是个没本事的庶子，不配让你诊治。我这脏病，更不该脏了你的眼。可我实在是没办法了。这事若是传出去，我就算是活着，下半辈子也全完了。
求九妹妹看在儿时的情分上，救救二哥吧。把手给我。发病多久了？是3、4日。你可知是何人传给你的？就是外面的妖。哎呀，九妹妹你就别问了，省得污了你的耳朵。这次我若是好了，定然洁身自好，再也不去那些乱七八糟的地方了。二哥心里应该知道，这病极为凶险，我也不能保证一定治得好。只要九妹妹肯救我，我便万分感激，不敢再有奢求。二哥，眼下我这儿也没有合适的药材，你不妨明晚这个时辰再来。那就多谢九妹妹，九妹妹以后有事但请吩咐，二哥一定万死不辞。二哥只要告诉我这府里何处种了紫竹就行。那个水池后面就是紫竹林，九妹妹可是忘了啊？二公子，我家娘子在府里住着的时候还不到5岁呢。我只是依稀记得见过紫竹林，但忘了在何处。这府里除了紫竹林，别处便再无紫竹了。不过九妹妹，你可千万别往那里去，祖母早就下了禁令，没她的允许，谁都不得私自进紫竹林的。为何？九妹妹你就别问了，这府里的事儿，知道的越少越好。我先走了。娘子，这是哪来的紫竹啊？莲叶身上的。啊！娘子，您该不会想管这个事儿了吧？这几日万一世子殿下叫我们进京怎么办呀？咱们都筹划这么久了，万一耽搁了呢？若真如此，我就托世子殿下把查到的线索转告霍大人。总之，不能让莲叶白白枉死。老夫人既早已下禁令，莲叶还来这里干什么？
九娘子，你来这儿做什么？哦，我对这府里不熟，早起散步迷了路，还请刘管家指下听兰院的方向。那边。娘子，娘子，你一大早上去哪儿了？这怎么弄成这样啊？我今早去了紫竹林，莲叶那身伤，应是在紫竹林被人追杀所致。他一定是看到了什么不该看的东西，才引来杀身之祸。而后，我还看到了那个管家刘春，他看我的眼神阴恻恻的。那个刘春，我早就觉得他阴阳怪气的。之前逢年过节来送礼，他的眼睛就盯着我们身上转。可是他毕竟是这府里的老人了，难道还能是他杀了莲叶？娘子，这府里太可怕了，要不咱们还是搬回安阳侯府住吧。不可，咱们只有靠自己才能立得住，事事都依靠别人，就再难挺直腰杆了。可是，别怕，只要做好防备，不让人借机生事就是了。过个安生日子怎么就这么难呀？福林姑娘，我要给瑞王世子做些急救的药丸，想自己选选药材，劳烦钱府医引路。好。呀，这不是救苦救难的活菩萨九娘子吗？怎么今儿屈尊来我们秦府的药库了？八姨娘，九娘子正要为瑞王世子选药材，不好耽搁了。九娘子可真是攀上高枝儿了，且不知与人问诊贵不贵啊？八姨娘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八姨娘这么说，可是要找我问诊？妾身怎么敢劳烦九娘子？就让钱大夫给我抓点药就好了。我自己选选就好。不就仗着三老爷宠爱他，才敢对你这么嚣张？不过听说这几日三老爷都病得不能理事了，看他还能张狂几日。我来。为这种人生气不值得，我们做好自己分内的事就好了。怎么就拿了一个筐箩呀？万一给世子和二公子的药弄混了怎么办？回去再分，领的药材都是要入账的。根据药材可以推测出药方的配伍，若不与世子的药混着拿，二哥的病情恐怕就要泄露了。九娘子，您要的药材可齐了？府里的药材很是齐全，钱府仪打理得很好。分内之事。八姨娘这是得的什么病？啊，说是月事不敬。这是谁开的方子啊？不知道。九娘子您看可还对症？八姨娘觉得对症就好。钱府医，帮我抓点药。我过去一下。随我来。娘子，可是这药方有问题。看似是治妇人病，实则要梅疮。难道是跟二公子？应该不是，二哥先前一定没有用过药。二公子，你快进来吧。
九妹妹，我。你看，这只隔了1天，怎么加重了这么多？九妹妹，我是不是没救了呀？不是，但你要如实告诉我，你这病真和府里的人没有关系。我对天发誓，因为夫人最不喜欢养妾室什么的，我连通房丫头都没有，又怎敢招惹府上的女子呢？九妹妹，你信我呀，你信我呀！我不是不信你，只是这药方不能男女共用。说这人真传了府上的别人，你这病恐怕就瞒不住了。确实没有，确实没有。九妹妹只管治我一个人就行。如此就好。我已经把药方放在了药包里，这些药膏是涂抹疮溃的，一定要按我写的法子按时涂抹，用完了再来找我。多谢九妹妹，我就先走了。二哥，啊，你可知这府里的紫竹林为何成了禁地？我实在不想对九妹妹说谎，但有些事我这个庶子着实不敢乱说。九妹妹你就别问了，总之离紫竹林远点就是了。多谢二哥坦诚相告，我先走了啊。看来这紫竹林是非去不可了。八姨娘，难道连夜看见八姨娘与人在此私会，才被灭口？九娘子莫非忘了，此处是禁地，擅自闯入者是要受罚的。我只是……娘子，娘子，九娘子，钱府仪已经到了，我们可以去取药了。知道了。刘管家还有何指教？近日多雨，府中各处都在清理淤泥，此处甚是污秽。九娘子还是少走动些好。婉杏，你怎会知道我在紫竹林？福林姐姐让奴婢一直跟着九娘子，奴婢就一直跟着了。那我在路上怎么没见到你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以后没有我的吩咐，你不要跟着我。是。你们都走开！再走，我就死在你们面前！秦霜，冷静点儿，娘子，我都放下。走开！你们都走开！再过来我就死在你们面前！双儿，先把剪刀放下。双儿已经死过了这么久，你为何还关着我？双儿日日让嬷嬷去求您，您为何不肯见我？双儿，双儿，你先把剪刀放下，放下啊！有什么话咱们回院子里再说。母亲罚你，那也是为了你好。
你想想，你得罪的可是大长公主，不罚你，不关你几日，给大长公主解解气，那如何是好啊？若是为了我好，母亲和吴姐姐为什么不来看我？双儿，我是秦府的娘子，不是犯人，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你现在哪里像秦府的娘子？再这么闹下去，全家人都得跟着你没脸。反正我已经没好日子过了，与其这样，我不如。救命啊！把绳子解开。是。扔下去。母亲，往下放。夫人，恕罪啊！这口井本来今天就要完工了，水已经抽干了，正在处理污泥。没想到六娘子她居然……哎呀，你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赶紧的，赶紧救人！快去啊！救命啊！这里好黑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，这是造孽呀！六姐姐，我们把绳子放下去了，你把它缠在腰上，我们现在就拉你上来。我缠好了，来，等等，有东西勾住我了。哪有什么死人？井里面怎么会有死人骨头呢？快拉出来！赶紧的，快点！使点劲儿，小心点儿！快拉人！慢点儿！哎呀，来，快，扶到那边去，扶他坐下。啊，哎呀！死人！我看到死人了！九妹妹，井里有死人，井里有死人骨头！你瞧这六丫头，都吓得说胡话了。井里头哪来的死人骨头嘛？母亲，下面真的有死人骨头，我亲眼看见的。他抓着我的裙边，白森森的骨头。哎，好了，八姨娘在。三婶，要不还是让下人下去看看吧。这么多人看着，遮掩不住，他们出去乱说更不好。是，还是九丫头想的周到。刘春，在，赶紧的找人下去看看。是，来。好了，你没摔伤吧？别怕了，没事。啊夫人，底下都找遍了，除了那枯树枝，什么东西也没有。知道了，赶紧的，让人把那井清理干净了，省得再去祸害别人。哎呀，你呀，你可真行，拿这个枯树枝子当死人骨头，以后可不能这么胡闹了，知道了吗？可是我亲……好了，那母亲你还管我吗？先回去休养2日再说吧。九丫头，你今天也受累了啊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走了，母亲，我们走。九妹妹，你还拿着那个做什么？你快扔了吧，我不想看见它。九妹妹，以前我对你不好，你为何还要帮我？我们本就是姐妹，何况你也没有害我。经此一遭，六姐姐不要再做傻事就是。
柳氏果然手丑，这书画和摆件都是名品啊。小的见过世子殿下，霍大人，九娘子。确定是勒死的？世子殿下，九娘子，请随我来。请看，这处勒痕细但极深，在死者后颈处相交，上下皆是红色细小的血点，面皮呈青紫肿胀之色，足以见得死者是被活活勒死的。这石盒跟了九娘子，长进不少啊！是，得亏九娘子不吝赐教。霍知府大人进来时，可曾动过屋内陈设？下官不才，这点规矩还是懂的。怎么世子殿下觉得有什么不妥吗？死者既是被活活勒死，死前应该拼命挣扎才对。可这屋里为何如此干净整洁？就连贴身侍女也没有听到任何的声音。会不会被迷晕了？可有什么发现？此处并非行凶之地，尸身是死后才被人搬抬至此，行凶人与这府上脱不了干系。九娘子如此推断，可有依据？这可事关秦府的声誉啊！人死后，尸身的受力和低垂处会形成血阴，1个时辰左右，从四肢开始发僵，3个时辰，全身便会僵硬。现下，死者的四肢虽已僵硬，但躯干尚且柔软，可见气绝不足3个时辰，应是于寅正与卯初之间遇害。彼时正值秦府夜巡结束与下人点卯之间的空档，只有对秦府内宅和府中规矩了然于心，才能做到在短短半个时辰内行凶逃匿，不为人知。能对秦府熟悉到如此程度，绝不是外人所为。九娘子，可否告知从哪里能看得出来这尸体被人搬动过呢？你看，死者掌心呈细条状的擦伤，伤口皮肉收缩，指甲断裂，甲缝中还嵌有泥土，可见死者生前挣扎时是躺在泥地上，而且死者此时虽是仰面躺卧，但双腿的弯曲状态却与平躺时大不相同。只有在气绝时，双腿呈蜷缩状侧卧才会如此。从尸身的僵硬程度看，死者应在气绝1个时辰，四肢开始僵硬后才被人搬抬至此。因此，除了左肩背侧侧卧时形成的血阴，大臂还有小腿外侧都有抓握而成的血印。最为重要的是，死者的鞋子亦不在屋内。气绝后1个时辰，要将僵硬的尸身从外面搬运至此，绝非易事。以行凶人挑选作案时机的缜密，绝不会拖延1个时辰才去转移尸身，更不会只将尸身放在床上，连勒杀的伤痕都不做隐藏。如此草率，绝非行凶人手笔。对，从四肢血印的大小来看，搬动尸身的另有其人，而且是2人搬抬四肢，才能将僵硬的尸身挪动至此。转移尸身是为了混淆视听，遮掩凶案现场。柳氏之死，定别有隐情。母亲，你说那杀八姨娘的凶手，不会还在府上吧？这若是香儿他们给遇上了，你说糊涂。府上那么多官差，凶手躲在此处等着投案不成？那我就放心了。让我奇怪的是，咱们并未报官呢，为何这些官差来得如此之急呢？可不是嘛，来势汹汹的可唬人呐！还有那个瑞王世子，非得让九姐跟着。不会他是看上九姐了吧？以那丫头的出身，就是看上也成不了事。
只是没有想到这个扫把星怎么这么快就勾搭上了亲王世子。他既亲口要这个扫把星，咱们呢也犯不着得罪这个杀神。待他回了京，看那死丫头还有何颜面见人。哼！世子殿下，府上是谁先发现柳氏尸身的？是柳氏的贴身侍婢。叫来问话。哎，霍大人，世子殿下这是何意呀？老夫人请安心，世子殿下只是想问些话而已。九姐儿，方才在屋中，世子殿下说过些什么？世子殿下一直在看仵作勘验，未曾多言。你就没有发现什么不对劲吗？世子殿下是外男，侄女怎好盯着他瞧？哎，你这丫头！九姐儿，世子殿下对你甚是信重啊。你若听到有什么不利于秦府的传言，咱们可得早点做防备。毕竟你们姐妹三人尚未成亲，女儿家的名声和家宅门风可是息息相关呐。尊母放心，今晚定倾尽绵薄之力，以正家宅门风。好，好。奴婢秀琴，奴婢秀淑拜见各位大人。你们二人谁是第一个发现柳氏死在屋中的？是奴婢。奴婢早晨本想看看姨娘是否起身，结果一进门就见姨娘惨死在了床上。你可知，虚立证据治罪，有出入者，按律当同元凶罪减2等。奴婢不敢欺瞒二位大人。那你呢？奴婢看到的也是如此。大胆贱婢，竟敢在世子殿下和本官面前说谎，当真不知王法为何物！拉下去，给我重打30大板！大人饶命！霍大人，这是要刑讯逼供吗？嗔儿，小辈不懂规矩，还望两位大人恕罪。那婢女说，柳氏入睡后未再出门，可她死时面着浓妆，分明外出模样，指甲连根折断，可见死前拼命挣扎，但屋内却一点打斗痕迹都没有。种种不合之处，还说没有撒谎。世子殿下果然英明，不瞒两位大人，那婢女是受老身指使方才撒的谎，要罚，就责罚老身吧。祖母，母亲，祖母，世子殿下，霍大人，我祖母并非有意欺瞒，实是因为八姨娘是半夜与人私会，才招来杀身之祸。我祖母是为了保全秦府的声誉，不得已才出此下策。二位大人若是要罚，就罚在下吧。既有缘由，说清楚便是。奴婢确实是第一个发现姨娘的，只是那时候姨娘已经衣衫不整的死在了东院花棚之下。东院？难道又是紫竹林外那间花棚？主子，此处为何如此凌乱？审了下人，说是这景不吉，秦老夫人请人做了道场，下令连夜封景。把他们带走。走，快走。这口井以前可有不吉之说？有不吉之说的是府里的紫竹林，但我六姐姐曾在此处落井。这秦老夫人倒是爱孙心切啊。不过此处并非幽僻之处，八姨娘怎会在此与人私会？你的手是用来治病救人的。
我连剖捡尸身都做得不怕。刑律先贤曾云：“洗冤择物，当与起死回生同一功用矣。”你读过那部《刑狱典注》？我读过之后才知道自己从前是管窥离策，只是粗粗研读，便已受益匪浅。若不再用功些，想必就算做了暗查时，也会吃你的教训。主子，霍大人有事禀报。知道了。秦老夫人既有意掩盖，想必此处也收拾过，不必再枉费力气了。殿下，柳氏生前的衣服已经找到了，被他埋在了后院。你看到死者时，他躺在何处？就躺在那里。你说说，他的头和脚都在何处？海峰，按他说的做。啊！是。姨娘的脚是在这边一点的，头朝着左边，身子侧躺在地上，脚是这样的。我自己来就行了。头在地上。这几处树藤是被折断的，应是柳氏挣扎留下的痕迹。你们可收拾过此处？老夫人让奴婢们将姨娘搬回去换了身衣裳，然后把这里的土灰和叶子都扫走了。当时地上有一道拖痕，从这里到那里。主子，属下可以起来了吗？起来吧。谢谢九娘子。这是死者的手帕吗？上面可是他的针法。看针脚像是姨娘的活计，但姨娘嫌素白晦气，贴身东西从来不用这个颜色的。那为何将这帕子与死者的衣物埋在一起？这帕子是奴婢在给姨娘换衣服时，在她怀中发现的。奴婢心中慌乱，就一起埋了。是男子的汗味，应是约柳氏相间的姓物。可这汗味如此之重，不像是富家公子的做派。难道是情杀？你想到了什么？我曾经见到刘琛和柳氏一同出现在紫竹林。立刻令人将刘琛关押起来，待我审问，将这侍女押回府衙。是。走。行凶人应是从背后拉住八姨娘，沿着这道拖痕拖至断藤处弃去。此处叶片已经发黑，行凶人定是在此处站了许久，才会把叶片踩成这般模样。他若藏身于此，
夜间是绝技发现不了的。他若要从背后拖住八姨娘，柳诗音在那个位置。这里枝叶繁茂，凶手现身时很难不发出声响。柳氏身在此处，听见背后传来异响，定会回头。凶手很难从背后一击得手，除非柳氏认识此人，才没有惊叫出声。又或者，行凶人对他说了什么，让他不敢或不愿面对，行凶人才能从容地走至他身后出手。民女多有失态，还请殿下恕罪。既你我相称，今后就不必改了。世子殿下，九娘子，小的在初检的时候，发现死者身上有些许古怪，小的不敢擅断，还请九娘子随我一同前去验看一下。有何古怪？我这回世子殿下，死者似是染了杨梅疮。徐鹤，如此明显的症状，你为何不敢确定就是杨梅疮？回九娘子，小的想着，她不是秦府的姨娘吗？没道理染上这种病，小的不敢妄言。身为仵作，你眼里应只有在死者身上看到的一切，无论死者身份如何，都与勘验无关。仵作虽属建议，但却不可存了自轻自贱之心，心存大义，方可眼中灼然。小的记住了。九妹妹，不是我不肯吃药，是因为吃药被人动了手脚。可你大哥总说我胡思乱想，我也是没有办法才……这药中怎会多了一道麝香？九娘子，救救我们少夫人吧！这药虽是院里小厨房熬的，但我们少夫人吃了不舒服，我就偷偷藏了点药渣。可是大公子不信少夫人的话，也不肯费心去查，少夫人只好暗中把药给停了。你为何不去告诉三婶？少夫人不让，怕闹大了，让大公子脸上不好看。嫂嫂莫要再糊涂了，你的身子已经经不住再次失针，若再不吃药，你和孩子都难保平安。我要真糊涂就好了。九妹妹，以后你嫁人千万莫嫁自己倾心之人，若他不能以同样的心待你，便是生不如死。大哥可是外面有人？没有，九娘子，大公子对其他女子向来是不假辞色，身边只有少夫人一人，与少夫人向来是相敬如宾的。相敬如宾，连我的陪嫁丫头都如此看，难怪他总说我胡思乱想。但我是他的枕边人，他心里有没有别人，我最清楚。嫂嫂若把他的心意看得比自己和孩子的命都重，我也无计可施。但我敢肯定的是，若你因此伤了自己和孩子，大哥非但不会更看重你，反而会越发生分，就连老夫人和三夫人也会心生怨怼。我能医病，但医不了心。有些事
还是要嫂嫂自己想清楚才是。这院子里不干净，我会把药做成药丸送过来。嫂嫂，女子立身不易，若你都不爱惜自己，又岂能让别人爱惜你呢？九妹妹，新兰身子如何了？大哥刚才又去了哪里？祖母刚才哭着去了家庙，我时时放心不下，只好陪同。嫂嫂险些母子不保，大哥却不在身边，大哥果真是大大的孝子啊！我时时分身乏术。祖母在这秦府有三叔，有婶娘，还有孙子孙女。嫂嫂在这秦府却只有大哥这一个夫君。大哥若再不把自己妻儿放在心上，请恕小妹也无回天之力。新兰，刚刚可是跟你说了些什么？没有。九妹妹放心吧，今后我定会多多陪她。九娘子，九娘子，不好了，老夫人晕倒了。祖母只是一时气血上涌，并无大碍，休养几日即可。祖母都晕过去了，还并无大碍，连药方都不开，你眼里还有祖母吗？是药三分毒，祖母上了年纪，还是少吃药为好。九妹妹，那个凶手抓到了吗？没有。九姐儿，你一直跟着他们，到底查出什么了？为何非要咱们何府的男人脱衣检验？这让秦府日后还有何颜面立足荆州啊？仵作发现八姨娘得了杨梅疮，世子殿下怀疑是被私通之人染上的，打算顺着这个线索继续查下去。还要查？这何府的男丁都已经脱衣检验了，他还查什么呀？我毕竟是秦府中人，世子殿下不会什么都告诉我的。哼，还算有自知之明。香儿，祖母、母亲，放心吧，官府行事自有规矩，不会乱来的。眼下也只好如此了，你赶紧回去看你媳妇吧，省得她心里头又不自在。九姐儿也累了一天了，早点回去歇着吧。孙女明日再来给祖母请安。总是这样假惺惺的，看着就让人讨厌。祖母，好点了吗？吓死香儿了，祖母。九妹妹，九妹妹，救命啊！九妹妹，二哥，你先别急，怎么了？不是，是那个瑞王世子带人查到我的院里来了，那我的病就瞒不住了呀。世子殿下怎么又查进院子了？说是刘川不见了，正到处找呢。啊，那刘川不会就是……九妹妹，我要真被当成八姨娘的奸夫抓起来，那可就太冤了。兔子还不吃窝边草呢，若是连父亲的女人我都碰，那我岂不是成了猪狗不如的畜生了吗？二哥，你先别急，你的病我会跟世子殿下说清楚的。真的？真的。那就多谢九妹妹了。九妹妹，最近府里可不太平，老夫人最烦事多。我跟你讲，那紫竹林你可千万别去啊。老夫人啊，向来最怕府里的水井出事，唬得赶紧命人连夜把府里的井啊封了。二哥，你可知紫竹林里有口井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你只要告诉我，老夫人封进紫竹林是不是和那口井有关？是。